今天一天我们俩都没有怎么交流。今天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想要问你。那今天就是我感觉最难熬的一天。你目光停留在了别人的身上。其实我当时有一点绷不住。我会感觉到，有一股安全感在。你好像还没有明确你自己的心意。真的很感激，然后呢，拜拜，我们明天见。感觉是个悲伤的夜晚 Too sad， 对吧？我都不知道他们今天晚上会怎么留言，想不到。感觉就是，如果就算是给对方留言，都不是那种甜甜的留言了，都是那种更多是试探吧，我觉得。因为到这会儿已经开始建立了初步的感情联系和了解了。对，我们先说一下猪猪吧，他其实很明确的表达了他跟恋就是那种朋友，就没有心动那种感觉。包括恋邀请他唱歌的时候，他好像就是拒绝了2、3次，好像。咋地也不能唱，就当着那个菜呢。对啊。但是我上次跟锻炼说了，就不要去。他说他会记住的。记哪了？备忘录吗？怎么说不听呢？他可能也没有更好的选择，我觉得。而且觉得跟他已经都练过了，应该是很快就可以表演。而且他肯定也不能说邀请别的女孩咱们一块儿唱一首什么歌。对。前几天你们玩的怎么样？太多有意思的了，我们一起去了动物园，还有舞会，真的超级嗨。泰国真的比想象的还要晒，感觉后面一起出去玩要黑好几度。是啊，所以你看我除了平时的防晒，美白护肤也不带停的。这个是谷雨家的美白奶罐吧？对啊，这段时间一直在用，感觉在泰国没变黑，好像还白了不少。你看。而且我好喜欢它的质地，就像酸奶冰淇淋一样。我是他们家的老粉，之前做测评的时候就用过好几瓶，它美白效果是真的不错，上脸还不会刺激，是吧？它主打植萃成分，先把皮肤底子给修好，然后再去美白，这样子才可以白得又快又好。像我们现在每天晒后用它，还蛮合适的。对，我差点忘了你是护肤品专家，以后护肤品可要多多向你取经。走吧走吧，听留言去吧。Baby, I want to， 就坐这里。举白旗了已经，举白旗了已经。这是什么意思啊？船长们可以将你的航海旗交给你想邀请的船员，看看蚊子会收到几面旗呢？Let's go, let's go， 谁是第一个呀？木夫，木夫。那我是女生吗？你想好了吗？嘿，猪猪，是我。如果说昨天跟你一起去路演是我最开心的一天，嘻嘻，谢谢。那么今天可能就是我最难熬的一天。不嘻嘻。从昨晚收到你的留言到今天，我不清楚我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他真的变沧桑了一些。但好像就是出现了一种很难以形容的隔阂。今天是我们俩独自的日子。我来。猪猪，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唱？来不了这个，我来不了这个。来吧。我觉得好感这件事情，如果它成为了两个人之间相处的累赘或者说负担，那我觉得我宁愿不要这种负担。啊？哇哦！我宁愿不要这种负担。所以，我今晚想问你2个问题。首先，我想问你，昨天晚上你给我的留言，对你而言到底意味着什么呢？啊？然后第2个问题是，你觉得我和菜菜对你而言分别意味着什么呢？哇，这么直接，他的问题都好成熟啊。对啊，关键这个怎么回答呢？好难。但是这样会不会对猪猪压力又有点大啊？会。我觉得第一个问题就是，
当天的感受吧。哇，重点在当天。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来了，朋友。都是朋友。啊？还有。哟，没了，没了，只有一条留言。然后现在是选那个顺序，就是船长开船，这种微妙的感觉看着我好揪心啊。就是那就你吧，你吧，加入我的战队如何？给小庄气坏了，你选我干嘛呀？加入我的战队如何？哎呦，天哪！哦，是这样是吧？就是我得牵着你的白旗去对，听是吧？真的吗？小庄你好，我是楚楚。楚楚，我是楚楚。昨天呢，在录音环节的时候，你说蜡笔小新和芭比公主虽然都是童话，但是呢，他们是来自两个不同的国家。可能蜡笔小新和芭比公主是两个不同的国家。他要聊到异国恋。其实我当时有一点绷不住，所以没有给你回应。就是真好，楚楚。想问一下，你一直犹豫尝试，就是考虑我的原因是因为异国吗？是因为异国吗？还在这。如果是因为异国的话，你可以抬头看一下天。一头的问号。很多因素了，很多因素了。总之，我很抱歉。你好，小庄，我是树。他也变成单个字儿的名字了。没有想到是我吧？然后昨天是我第一天来到小屋，收到了你的留言。哟，大美女。哎呦，没想到是你哦。真的很感激，然后呢，也帮助我真的很快的融入到了这里。今天白天的时候，我跟一块儿去照顾大象的时候，虽然我看起来好像话很多，好像还挺融入的，但是那个鞋真的很小很痛，然后就是没好意思说。我帮你去找了个拖鞋。瞅。我来。那样就脚给剪了。你很热情的帮助我剪掉了我的鞋子。发现咱们小庄老师除了是一个搞笑的人，也是一个真的很真诚、很温暖的人。真的。那如果你明天还想跟我一块出去玩的话，你就来拿我手里的这个小辫儿，再扎一个今天白天的发型吧。他肯定会做呀。明天还想跟我一块出去玩的话，你就再扎一个今天白天的发型吧。哎呀，楚楚，心疼楚楚。哎呀，主要是刚好坐旁边了。好看吗？好看，太适合了。下一个吗？他们应该双向留言了吧Hello， 大叔，我是小庄。树庄真的是。在你们来之前，我是这个班级里的大神风云组，但是你来了，我们就是2个人了。他的弱点是什么？没有弱点。明天好像要出海，然后这次
在录音笔里，你可以配合我完成一个小游戏吗？你有听过海绵宝宝主题曲吗？天哪！海绵宝宝，我有点磕小庄和恋了，他俩脑子完全不一样。是时候出发喽！是时候出发喽！是的，船长。你拿的是别人的旗。是的，船长。太小声了，没听到。是的，船长。你有听过海绵宝宝主题曲吗？你唱第一句，我唱第二句。你要说的是时候出发了，我回答是的，船长。然后你说太小声了，我说是的，船长。是时候出发喽！是的，船长。是太小声了，没听到。是的，哇！可以有2面旗邀请啊？可以这样邀请啊？他应该还会反选吧？完了，这2个都挺陌生的。别都想要，别不能既要又要。那退回去一个吗？那他肯定退猪猪啊。行吧，那我再选一个吧。他比较陌生，我想想谁比较陌生。小文儿。恋怎么感觉要哭了呢？蚊子，你比较陌生是吧？真说中了呀！我在想，猪猪如果这个时候给菜菜说你比较陌生吗，也挺有意思，已经是最熟悉的陌生人了。你看看他的表情呢。你比较陌生，你比较陌生。行，那我先给旗子吧。咱俩还没出去玩过呢。嘻嘻不嘻嘻。我觉得不是接下来还有时间吗？那就大家再相处，说不定事情都会有转机呢。哦，又没有。更心疼了。对，真的。他好像一块大白兔奶糖哦。你们随便去吧。没事儿，楚楚明天早上起来依旧活力满满。就忘了，相信他。你们随便去吧。没事。恋也没有留言。感觉今晚大家都不是很开心的。对，除了那个海绵宝宝。大声点，我听不见。是的，船长。我是木木啊。今天呢，应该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要留给你，但是我还是有一些想法，想要找你当面聊清楚。这可能会关系到我们接下来的这段旅程，啊 ？What？ 如果你愿意的话，今天的留言结束后，我会在码头等你。哇，他俩咋就有一种离婚了的感觉呢？闯码头啊！很陌生是吗？想重新认识一下吧。好，复婚。给台阶了，这个就是啊。So， 想重新认识一下吧。那你先去吧，行。他俩是不是还是互留啊？应该是。你
青，今天一天我们俩都没有怎么交流，大家好像也都看出来我们俩之间有点尴尬了。但我其实就是一个会在开启一段新感情之前犹豫很多的人，我总是习惯把一切不确定的因素在之前就考虑好。我就是想问你关于异国恋的看法。我其实是不太接受异国恋。OK， 那这样就好了。赌气了，其实有点啊。说真的，我现在不确定我们俩之间的感情到底是一瞬间的上头，还是真的被彼此身上的一些地方吸引，想要长久的去相处。最后我今天没什么问题，就这样吧。妈呀！OK。去吧。这么。快去码头！我太想看码头了。蔡蔡和大伦互留了吧？这个我想看。蔡哥肯定要接受质询了。Hello， 蔡蔡，我是大伦。今天我们一起到了普吉岛，然后我们今天一起尝试了很多从来没有体验过的事情，比如说坐双排车呀，然后我们一起大家洗大象呀，给大象做吃的，然后今天也一起拍了很多照片，哇，很开心。但是这2天我也能感受到你好像还没有明确你自己的心意。哇，你好像还没有明确你自己的心意。所以今天的问题是，经过这2天的相处，你觉得我们之间的火花是友情还是心动呢？如果是后者的话，你就站起来转2圈。拜拜，彩彩。哇，好直接。哎，帅。如果你觉得我们可以再多了解一下的话，友情还是心动呢？如果是后者的话，你就站起来转2圈。他可能还是没想把这事儿挑得太明。转了。嘿，变脸了。再看看猪猪怎么问他。再转回来，转3圈。Hello， 蔡蔡你好，我是猪猪。本来今天的分组呢是想邀请你和我一起的，但是因为阴差阳错的一些关系，最终我们没有能到一个组。感觉最近3天我们好像总是没有能够更多的在一起接触和了解吧，也许是少了一些小缘分。但是我觉得也没有关系，这些都是随机的，也不是我们的本意。这3天呢，我也有和其他的男生进行一些更多的了解。开心是挺开心的，但是我总感觉缺少了那份和你在一起的那种心动的感觉吧。哇哦！每一个年轻人都很直接。我也时常会想，如果是和你在一起的话，会是什么样子？但是我感觉你好像也遇到了还蛮喜欢的女生，女生之间的感应都好准，无论是在机场、餐桌，还是别的什么场合，都经常可以看到你对她的照顾。还有那个合照墙上的你们俩的合影。所以今天我的问题是，昨天你说所有的留言都是心动向的，我每次的留言都是跟友情没有关系。那么包括，昨天晚上你留的那条留言也是心动向的吗？哇，如果是的话，
那么你就做一个我最经常做的表情吧。拜拜。哇。我感觉你好像也遇到了还蛮喜欢的女生，你好像还没有明确你自己的心意。昨天晚上你留的那条留言也是心动向你。你觉得我们之间的火花是友情还是心动呢？做不做？如果是的话，那么你就做一个我最经常做的表情吧。感觉会。会的。做一个我最经常做的表情吧。哎呀，别做，策策别做，别做，别做，别做。哎呀，不是，我发现我这人脑子真笨，我有点听不懂的。那再听一遍，再来一遍吧，是不是？对，再来一遍。在犹豫。定位点开播放。哎呀，他做的很隐晦啊。对，偷偷做的。没问题的 ，OK， 谢谢谢谢。完了，不好意思啊，第一了。这就结束了，真的结束了，我觉得。肯定就结束了，没有了。哎呀。Hello， 是我小蔡，是我小蔡。我想跟你说的是，其实你坐在我旁边的时候呢，我会感觉到，有一股安全感在，然后就会让我会非常安心、很放松的去做自己。我今天其实有几个问题想问你。第一个问题是，我今天蛮担心你切到手了，难受。你如果想我帮你换一下创口贴的话，那你就学兔子叫3声吧。兔子怎么叫啊？怎么叫？学兔子叫3声吧。这个表情真的希望所有人的问题都能像练一样好懂。正经呆住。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好像还有第二个问题，你觉得兔子怎么叫吗？我最比较吸引你的地方是什么呢？这是为难人的。他长得也蛮像小兔子的。对。第一个问题，学兔子叫3声吧。没有回答。没有回答。第二个问题，性格吧。你好，大伦，我是文藻，我是文藻。别口交。感觉我们最近的关系有点小紧张，有点小紧张。你这是小紧张吗？瞎感觉，你这是。然后就是有时候我看向你的时候，你总会下意识的就回避，或者是目光停留在了别人的身上。目光停留在了别人的身上。为了缓解我们之间的这份尴尬，我想到了一个很好的办法。又是一脸懵，石化了。大伦怎么？你干嘛？大伦震惊了。确实，他说到的都挺奇葩的。文字一脸骄傲，我厉害吧？啊？怎么？好开朗的蚊子呀！我觉得还是安全第一，安全第一。什么？什么意思？完事儿了？不知道什么？云里雾里。你听完了吗？你这都听完了？我真的听完了。 OK， 那就回去做。没有给七，给七。你猜猜，你猜猜。那我。哎呦，因为偷笑了一下。还是相处的时间比较少嘛，所以还是感觉蛮陌生的，可以慢慢
继续多了解。其实还是可以给自己心动的。对呀，就跟你陌生怎么了？就是。对啊。蚊子的表情好好笑。哎，他叹气了。多去了。哎呀，蚊子从来没收到过，一次也没有过。哎呀，怎么办？好想让他有一次留言。甜到现在这种一次没有过的也是。然后我想说一下，就是我这个人吧，比较有仪式感。我觉得我接下来想做的事儿，它既代表了一种结束，哎，什么意思？然后对我来说，他要退出吗？也是一种新的开始。他要走了，所以还是得去做这事儿。哎，干嘛哈？啊？干嘛去了？哦，可能刚才他跟大伦说，如果你想缓解尴尬，咱们就一起去干什么。然后现在大伦不去，他要自己去。我们以后可以非常轻松的相处吗？如果可以的话，你摘下耳机之后就说一句：“那你现在去跳海吧。”哦，天哪！哦，他自己去做了。帅呀！哇！天哪！帅呀！这个。我觉得我对你的第一印象非常之好。第一眼见到你的时候，我就觉得你真的就是超级好看。收到你的留言的时候，我真的非常开心。今天的星星真漂亮，今天的星星真漂亮。今天真的非常开心。希望你今天、明天、后天还有以后的日子，他这心态很好的啊。真的，蚊子好像活成了一个童话故事一样。看星星、跳海，太浪漫了，蚊子。就挑这儿了。你好像挺厉害的，但是也没那么厉害了。好可爱，浅的厉害了一下。哎呦，哎。静雯为什么叹气？没有啊，就觉得也很心疼蚊子，然后又觉得从第一次到最后都没有接到任何一个留言，然后他用一个这么漂亮、这么让我们会更心疼他的方式做了一个结束，也是新的开始。所以我也很好奇他后面会怎么面对这个关系。你说这蚊子在学校肯定也是一个风云人物，对，但是掉进了这个怪谈当中，怪谈，都市怪谈，好像就变成了一个是不被选择的人。他可能自己也在疑惑，是怀疑人生，怀疑自己了，怎么会这样？但是好在他还是有一种仪式感，然后去告别一种过去，好像要迎来一个新的自己。对。郭麒麟呢，对哪段印象比较深刻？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我到现在都不知道兔子怎么叫。我也在好奇这个点。有机会我得问问他，我让他现在学一下。他第二个问题是什么？你喜欢我性格？我说这个不如第二个问题是你想知道兔子怎么叫吗？兔子叫其实就是然后让他去学。我觉得这还有点意思，是吧？对。但是菜菜跟猪猪好像就真的结束了。哎，你们认定了吗？都那样了还不结束吗？其实想不太出来，如果他们能再好，会是什么样子？那他们还能当朋友吗？我觉得不太能。是啊，多尴尬呀！表面客气一下吧，表面笑嘻嘻，心里嘻嘻不嘻嘻。对。但是楚楚还是留给了小庄哎。对呀。好坚定啊他。真的。还会有反转吗？到底？别烦了，我快。才一半，其实才一半。我只是希望楚楚能得到一点点回应。是。关键不是楚楚可怜的地方在于，就像蚊子，他是自洽了。对，他说好，那这样我这一跳就是代表咱们这过去了，春日4班，我是陪你们一块出来玩的。对，我可以不那什么，但楚楚好像还没有从这里头抽离出来。对，大胆的喜欢，我觉得也挺热烈的。是。好，再来看看他们的夜聊吧。科学美白，强大温柔。本节目由谷雨赞助播出。谷雨更适合中国人肤质的植萃美白品牌。本节目由谷雨赞助播出。
猪猪，我们去聊一下吧。OK。菜菜啊，他们俩也聊了。讲啊，请说。其实我从第一天起就感觉你跟别人不是很一样，你很独特。就跟你出去玩的那几天，很开心，然后，我觉得这也是我在旅行中一份很美好的回忆。然后，我是感觉这几天，很多时候我们的这个一起做的事情都没有能安排到一起。没有什么机会可以跟你说很多话吧。本来今天我挺想选你，我很想选你的，但是又没有收到你的留言。我当时跟自己想的就是，如果是收到你的留言，我肯定会去选你，这也是我第一个主动站出来的原因。但是结果没有，所以我还是就很失望吧。可能我们都不算很主动的人吧。但是我确实是很多时候我会考虑很多，然后就是在没有100%确定之前，我确实会把自己可能是伪装得很好，或者是保护得很好。之前就是感觉很希望你可以在我想跟你说话的时候，你也会马上的转过来跟我去聊天，而不是我经常要穿过很多人群，然后找到你，因为你平时坐的位置啊，不管是你在哪的位置，都是离我特别远的。你的心意还有可能发生改变，不一定，不一定啊。跟你中间真的隔了一条银河系的感觉，我也不知道怎么去开口。因为他感受到他身边有人啦。他可能还是被动一点，希望你稍微的愿意挨着我坐，而不是我去找你，是吧？我觉得，可能是因为这2天真的来了新的男生和女生，所以我们身边就总会有一个新的人，就让我可能会感觉有点多余。如果说这个时候出现的话，会感觉有点多余。我其实刚开始的时候，我也很主动的去找你，去跟你说话，但是我感觉，你老是在躲避我的感觉。我觉得我们2个单独待在一起的话，就是可能我会更放松一点吧。但是我真的不是很擅长在很多人面前，就是很放松的那种。其实我有时候挺羡慕木木和青青的，就是他们2个总是在很远的距离就能瞄到对方，然后就会过来找他的感觉。所以我一直很希望你是可以，也不是说希望，不是像他们，而是希望你在想找我的时候，你可以直接一点。因为我可能就是在那种，我就是那种在没有收到肯定答案之前，我不会敢完全去100%打开自己的人。这可能我们就是大家各有各的不同吧，我只能说，每个人对待这些东西他有自己的方式。就比如说上次我的问题是，为什么我感觉你老是在躲避我？为什么一回来的时候对我这么冷漠？你当时跟2个男生出去玩，我们回来的时候你都没有看过我。开始，首先请每队舞伴展示你们精心排练的舞蹈吧。我很在意这个东西。为什么今天没有跟我说很多的话呢？就是今天没有什么机会。我有注意到你，但是可能我后面没有主动的去找你聊这些是我的问题，因为我有时候真的不是一个能同时处理很多件事情的人。因为确实，我就是每次看到，可能是你跟新的女孩子在交流、在沟通的时候，我会逃避这个问题，然后才是想到说去主动的找你解决它。我不是说
要拿你们俩去衡量。第一，不可能有这种想法，因为在他第一天给我留言的时候，我甚至都没有任何回应给他。那因为那个时候我很坚定，我想好好了解一下你。但后面因为一些事情之后，就没有那么的坚定。我内心就是一直没有一种很肯定的答复。你会希望我下次离你很近吗？会希望我下次离你很近吗？算了吧。没回答，犹豫已经是答案了。但我觉得不能那么自私，因为我觉得是我告诉你再去做的话，那其实没有那么多意思啊，那其实没有那么多意思。哎，这就要哭了，为什么？哎呀，怎么上头上成这样啊！我的天。Sorry。讲清楚就好吧，给人讲清楚了。而且你在留言上面有跟我说，看到我这一天，就是会对大鲁比较照顾，然后可能跟他会走得比较近，因为我感觉他在某种方面一些细心和照顾我。感觉让我很有安全感，我很需要这个安全感。就不仅是玩乐，更多的是他也比较就是在意一些细节吧。所以我觉得我还是希望可以了解一下大鲁，因为我的好感就只仅限于一个人。对。但我不能把好感就是分给两个人，这样两个人都会不舒服。我觉得这是我给你的一个回答。讲清楚挺好的。觉得他处理的还蛮好。讲得很清楚。对，我觉得我也想跟你说一下这个事情，因为我想给你一个 respect， 就一个尊重。不希望你每天都会因为这些事情而不知道怎么办。我是理解。希望大家以后就是都天天开心，更轻松自在的方式相处。那早点休息吧。好，拜拜。哎呦！天哪！扶着我一点吧。好。晚吗？谢谢你啊！哎呀，我要哭了！哎，真是，天哪！哎呦我妈呀！哎呦，虾仁诛心啊！这有没有可能就之前他俩出场的时候放这个 BGM 就是为了这一刻预埋的？因为感情不对，所以 BGM 也不对吗？所以一直在提醒我们。这场面，我已经不想说话了，拒绝回答问题了。萨尼咋了？萨尼已经陷入，他上头了。磕 CP 果然让人上头呢。他们俩到底什么时候开始出问题的？上皮卡车那一次。对，就是因为这一次没选对，后面步步错。对。这真的是缘分吗？我觉得其实也不是缘分的问题，就是他俩性格上面，菜菜需要一个更成熟一点的女孩子。我觉得你们好几个人眼睛都红了。对呀。你看人有的时候就是这样哈，就是好像只有一次的一个际遇一发生，真的就后面就彻底的改变了。他们两个人的性格也很奇妙，就是女生觉得男生可能有别的机会的一个接触之后，他反而就越躲越远。对，男生就得不到一个确定的回答之后，就会去接触别的人。
就是菜菜其实还是比较强势的一个人，就他很需要你确定我，就你得告诉我你真的很喜欢我，安全感。对，然后在那个缘分错过的那天，最后都成为了别人的舞伴之后，然后他那天非常迫切的想确认一下，你现在真的还对我有好感吗？然后那天有点模糊，他非常不拖泥带水的，第二天那咱们就转向别人了。是，小常刚刚看的眼睛也红了哈。BE 了吗？主播，令人伤心的 BE。不要那么快难过，说不定他们会和好。啊？真的吗？我瞎说的。他们俩都拜拜了，都友好礼貌握手了都。其实我一开始吧，就会站在现实的角度对他们很担忧，因为他们两个很像贾宝玉跟林黛玉，就那种少男少女特别纯粹的那种感觉，我们都非常的喜欢。对。但是这种情感在现实当中就特别易碎，因为两个人都太敏感细腻了。那个敏感细腻的人一定得有一个非常温厚的人接住他才行。你像菜菜和大伦这种，就是他需要被坚定选择的人一出现，他就会马上从那种相对比较虐的、比较不确定的情感中抽身出来，来到他那个安全的土壤上。就他们这种两小无猜的感觉，还是偏向于童话世界，是那种我们理想当中的两个人在一起的生活。但是我不知道菜菜一开始的那些表达就是有没有问题，但是我觉得他最后的表达是 OK 的。把话都讲清楚。对，把话讲清楚，不要让别人在陷在这个情绪当中纠结于明天怎么办。对。行吧，还有一场夜聊没得开始呢，那码头还在等着我们呢，是不是？对，去码头，去码头看看。咱俩聊会儿。你怎么那么爱吃瓜？所以为什么后面你要有那一个动向？是这样的，就是其实我能感受到，就是他们其实就是互相就是可能都有点好感，所以结果我明白，所以我也可能就不会介入了，以后就当朋友。但是我又觉得我跟他关系现在很尴尬。我就想借今天留言这个契机，就把这个事儿给解决了。大家都是朋友就能好玩了，能一起好玩了。但是你特别是你啊，刚来，如果你碰到一个就是有好感的男生，或者说怎么样的，我觉得就勇敢去说出来，或者说去跟他相处。你刚开始来说也勇敢说出来了啊，我也勇敢说出来。所以你们现在还有什么困扰的事儿吗？我比较困扰你了，兄弟。有你什么事儿呢？自由人。我现在没事，我好了。我比较困扰，我还在融入大家。但是我觉得其实你真的还可以，很厉害，真的很顶。因为我是跟你说，我的原生性格是他呀。就是你们俩。我要是始发的话，这个节目可能真吵翻天了。还得把我们俩就是强行掰开。不要聊了。好，拜拜。拜拜。哎，又来一个。哦，练老师，刚走一个接一个，我俩是开咨询室的。你有什么烦恼？来，你有什么烦恼？我们俩现在是心理咨询师了。他想我来干啥嘞？迷茫啊，练。我应该没啥。哎，我真的是高级心理咨询师，你要不要看看？我也有证的，我正在那个房间里。但是我是真的有。我也真有啊。我是真的高级心理咨询师。那你怎么不调节我，害我一直这么不开心？大哥，你需要用调节吗？哎呀，兄弟，你有什么烦恼？猪猪就是昨天晚上不是第一次留言给我嘛，但是今天感觉他跟你俩相处就或者说自然，对，就很自然，所以我今天就感觉整一天过得就挺煎熬的。然后再一个就是因为我这2天的活动，我也是跟猪猪玩的比较多嘛，跟其他朋友也是接触的更少一点，所以我觉得就是唯一接触的一个人又要这样的情绪，就感觉更难让我融入这个集体，所以这是我现在。我觉得你跟他相处不好，不影响你融入我们这个集体。这个事儿，其实我的建议是什么？就是还是说白了，就是你看像他今天做的这事一样，不要让自己留下遗憾。你不管怎么做，你就觉得这个事情想通也好，不想通也罢，最重要的是就是别让自己留下遗憾。青春嘛，就做一个无怨无悔就好。青春嘛，就做一个无怨无悔就好。但是我就不想，我就有点赌气，就是我不想找他。
要不实在不行，你抛个硬币。不是那个之前说了吗？抛硬币在抛出去的那一刻，你心里已经有了答案。哇，有点东西。要去找他们。等我呢。好做吗？好做啊。今晚好多场夜聊啊！就没发现今天还是尬尬的，今天咱俩。就今天也会前面还会刻意稍微避着一点。就咱不是从曼谷飞普吉吗？然后在机场，我发现你也没有，就只是不说话，然后也没有让大家感觉的很明显。其实就是咱们两个当时在车上讨论的这个问题，其实差不多，就是两个人其实都是对这些有一些抵触情绪，然后就是肯定这些事情大家都是不希望发生的。感觉今晚大家都不是很开心的。对，真的。其实，咱们出来旅行，是大家都很放松，大家都没有什么烦恼。对。就每天就是玩就好了，这个状态。是。我会觉得，就这个环境下来说，就开心而言，就是没有什么矛盾在我们俩中间。对。所以我并不确定在现实生活中，在现实生活中，对我们俩会怎么解决。就直到昨天我们聊到这个话题，我才第一次认真的去思考这个问题。我认为这不是一件很小的事情，旅行也过了一半了，可能我们都需要清醒一点。也不是说我觉得这要跟你确定关系的，也没有那么给你那么大压力。就是我是觉得你那个回答太干脆了，让我有点不舒服，确实有点不舒服。然后我就是想问你关于异国恋的看法。我其实是不太接受异国恋。这回答没问题。所以你还是想问问我那个回答？说白了就是我不该这么说，确实有点伤你心了。其实，关于我那个回答，我是觉得我是个有什么就说什么的人。如果不论是谁在什么环境下问我，你会不会想要一段异国恋，我的回答都是不会。哎呦，我明白。我不是走一步看一步的人，我觉得现实问题不是靠嘴上说坚持一下、理解一下就能解决的。就对我来说，我要开始一段异国恋，那我需要一个清晰的解决办法。哇，好直接。这个东西确实又是我们要面临的一个东西，因为我确实要马上出去读书了，我心里头也没底。我不是说对这种东西完全没有希望，但是就是我也不希望任何一个人为另外一个人去做一些人生规划的调整，去改变，你懂吗？那天跟蚊子咱们3个人出去玩，就突然聊到你跟你前女友也是因为异国恋分手，然后我心里也咯噔一下。就其实我上一段恋爱也是因为异国恋分手。就你上一段也是因为异国恋分的手，你很难保证下一段不会因为异国恋再去产生问题，对，再去出现一些问题。如果我们俩都是第一次异国恋，也许还会有一些美好的幻想，但我们都经历过的呀。你觉得这个问题有解吗？太难了。这其实也是我很担心的问题。而且你知道我是土象星座，我知道，所以我是个极度缺乏安全感，所以我很需要别人给我足够安全感的人。就像我会觉得，现实中我是不会跟你这种外表的男生接触的。他什么外表？你这种外表的，因为觉得帅了招人。说句那个点的话，就是你这样的男生在英国会特别受欢迎，这个我知道。哪怕是我们天天见面，我都会很没有安全感，更何况是你这么远。我知道。
其实后面就能理解你的自己想法。我后来站在你角度上想了想，其实如果是我也会说我不愿意去接受一段异国恋。任谁都不想接受吧。因为异国恋它要牵扯到的东西，一个是时差，另外一个是完全生活轨迹都不一样，就两个人的生活模式可能都差别很大。可能现在没到那个程度，我也不能要求你给我很多保证或者说安全感。因为毕竟认识时间很短，其实对彼此了解也真的没有很深，对吧？甚至我们连练都没开始呢，对不对？哦，我知道。唉，其实我今天是故意没有跟你讲话，可能大部分时间我都在观察吧，在想我们之间的关系。就实话说，我能感觉到我们对彼此的需求其实没有那么强烈。就像和大象一块玩的时候，我们也都很开心。那我们接下来，我觉得，长痛不如短痛吧，在一切都还没有真的开始之前，退后一步，成为朋友是最好的办法。What？ 我觉得他说的没毛病。成为朋友是最好的办法。哇 Hello， 青青，这里是木木。你送给我的行李牌，我已经把它挂在我的行李箱上了。滑稽一点。哎呀，有点暧昧了。确实，没被激动。我知道是你。我是木敏。我意思是我真是木敏。OK， 就这样就好了。哇！老能把我的心剪那么碎呢。他俩毕业之后更好磕了，之前还磕不到。对，这下好好磕呀。先好好享受这段旅程吧。也不想给你这么多压力。我明白。走吧。又拜拜啊！拜拜。哎呀。今天晚上是干嘛呀？咋的了？咋了？很难受。过半了就得重新开始吗？这我不知道我前5期前录的是什么。对，这可以当第1期。这重新开始了，全都是。就说迪哥没来过这节目，迪哥没来过这节目啊。今天就是第1期。来这一出哈，我觉得他们俩肯定都经历过异国恋，他俩真是有一种羁绊感，有吧？有。如果他们俩真的就是有这种吸引的话，没准会在木木学成归来之后，俩人在我们节目之外。这一次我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对，第1章回国。少爷回国。第1章回国。对。霸总剧看多了。我觉得他们俩刚才说怦然心动20岁都是年轻人，那个特别热烈的哈，不计一切后果，但他们俩想的就特别清楚、对，明了，摆在这儿就是道理，说的也都一点问题没有。我觉得青青对这个问题就这么纠结、这么在意，其实因为他们2个人都有过类似的经历，都有失败的经历嘛，所以他们可能会觉得这个问题对他们来说的确是一个面临的严重的 PTSD 事情。我觉得青青非常清楚他自己要与不要，就是这样。而且木木说的特别有道理，在于就是我们不可能为了别人去影响我自己的人生规划。如果说他们俩真的有一方，比如说木木说我为了你，那我不去了，咱俩谈吧。那这个感情从最开始就是不平等的。对，因为你心里永远会记着这个事儿。当你所有不如意的时候，你都可能会归咎于这件事儿啊。一个负担。对，然后青青要是为了他，我说我陪你一块儿去那儿留学，可能未来也会成为一个，就天平就失衡了。是的。所以他们还有可能吗？我觉得难说哦。我觉得有。你觉得有哈？我觉得有，是有机会的。就是在木木学成归来的时候，对，就第2章或者第3章就能写到。穆傲天，不是。
你有空不？想跟你说点事情。你今天那个录音问的2个问题，其实我都回答了，不管是跟你现在的关系，还是跟菜菜现在的关系，就是朋友，对，就是朋友。然后可能因为我是一个不擅长在情感这方面很明确的拒绝，或者拒绝别人，或者是说这些，因为我很怕伤害到人，所以我总会选择一种比较委婉的去讲。你会觉得我们相处更接近于朋友，还是怎样？他们这种拉扯好带感啊！你现在是什么样的想法？这什么意思啊？做朋友或者是要进一步接触都 OK， 但是我不喜欢像这2天这种很奇怪的感觉。我不是很懂，我就会去猜，我就想你到底是为什么？说那天又要留言给我，然后又要回避我，所以我就觉得，那对我来说不是回避，我只是觉得是一种，因为我想是要以一种比较伤害性较小的方式来做出回应。那不就讲得很清楚了吗？你才刚来几天，你给自己太大的压力了。咱们地图有那么大，我们只是开拓了一个小小的板块而已。咱们地图有那么大，我们只是开拓了一个小小的板块。今晚都怎么了呀？天哪！我当然知道你是出于好心做这些事情，但是我想说就是，你是我，这2天唯一一个一直在接触的女嘉宾嘛，所以就是我一旦跟你产生了隔阂，我就很难融入这个集体。我一旦跟你产生了隔阂，我就很难融入这个集体。为什么你会有这种想法？今天是这样子，今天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就是在没有想清楚跟你之间的这种关系之前，我就会下意识的去避开你在的那一群，我确实是对你有好感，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可以去克制的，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因为好感这个东西让2个人关系变得这么僵。哎呀，主要是因为我还没有太了解你，我没有想到就是会对你来说会让你今天这么不好受。但是我们现在讲清楚，我觉得你会有好很多吧，应该。那当然好很多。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讲清楚之后，我们之后可以以一个更轻松、更自在的方式相处。对。我们都是群体里面的一员，然后大家只是性格很不一样，但是大家都是相处挺好的。你只要不要把它想太多，就是放轻松就好。哇，这是真好。OK。放轻松。我可以，我完全可以。强装笑容在这一刻。确实练是有一点进步。行，那就早点休息。好。哎，出来一下，我给你换个创口题。其实今天我没有就是很快的帮你处理，其实有点不好意思。哇，哎呀，我们明天还有1天的时间去玩耍，然后我们可以先把你的手弄好。哇，已经好很多了。因为它那块皮盖回去了，很可怕吧？听起来有点可怕。觉得外面还是注意一点吧，就没有把握的事情就不要做了，好吗？然后我们明天见。早点休息，拜拜。我送你到门口吧。你看到我今天的那个板了吗？看到了。懂了吗？哇，好甜啊！今天的留言规则很特殊，不必说出他的名字，他们只有一个统一的称呼 X。嘿，又来了。哦哟，哦，
今晚的 X 留言的收听规则是：只要你觉得你是他的 X， 就可收听他的留言。Hello， 你好呀。Hello， 你好。X。哦，你只能听一个吗？可以听很多。那我就他都全听。有人会这样？对，是可以的。如果你合理的利用规则的话。哇哦！先来聊聊猪猪跟恋的夜聊。真是个不眠之夜呢。真的不眠之夜。他们两个人其实猪猪就是明确的表达了对恋是一种礼貌。朋友。但是我觉得也留了一丝生机吧，就是说你才刚来，就是你有点太着急了。对，他其实是第一天吃饭的时候，他就说他已经有那个对他着急啊，对。不急怎么办呢？在这节目里，以前那些不急的，后来就没饭吃了。其实他们和前几期很不一样。前几期的小伙伴往往都是一直在做梦，非常梦幻感，但是这一期有很多会把人从梦里拉回现实的那种惊醒感。爱看好看，多来点儿。爱看。这就是特别爱恨交织的一期啊！真的，好像他们都错过了很多事情，然后有一些可能就此擦身而过。但是这种小意外就是成为我们人生道路上不可避免的一些事情。有的时候，这就是经历了这些之后，让他们才能够成长，才能够坚强。所以我们也希望呢，明天的海风能够把这片乌云吹走，让他们继续享受明天的旅程，好吗？我们下期再见。怦然4追更日历，每周2更新正片上集，周3更新正片下集。SVIP 周2一口气看上下集，会员抢先看1周。周4砰砰蹦蹦大课间，解锁劲爆游戏局。周520岁的青春4件套，春日4班之最大揭秘。周6加更春日4班超多微博猛料。周日砰砰连连看，春日4班直播陪你浪漫一下。周1春日4班同学录，探秘春日4班私生活。次周3纯享版，无观察室版，沉浸式课堂看到爽。上微博搜索怦然心动20岁，参与互动，赢惊喜福利。上微博参与分享你20岁的夏天，一起邂逅炙热的美好吧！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分享一件最近最开心的事情。今天出来是和你一块儿吃了，最开心。我最开心。一起来，我看你腹肌出来了。好看啊！他们俩的后天行动也破了太多了吧？当时你是第一个见到，你走进来的时候，就是你背后都是光，然后就瞎了。这就是滤镜吗？哇！是吗？有，我有，太帅了。哎呀，他们的恋爱感确实对，非常恋爱。咱们都是已经为上一段感情画上句号，准备开始新一个篇章的人了。其实很浪漫。对啊。猪猪，这就是我的。你就是最好的楚楚，最勇敢的枫叶，你值得遇到美好的爱人。好饭不怕晚，管他怎么第7期。他俩为啥居然说是这个？就像约好了，今天我们那个去民政局离婚之前，我们先出来。那你是我女生最好的朋友。真的，我太荣幸了。我们现在玩个游戏，3、2、1之后我们就都不说话。挺好的，对啊，很可爱，很棒，一切都对了。啊，也很好磕啊，可爱啊，有点上学时那同桌那个感觉似的。每一对都是最好的结局，有点期待了。